各位朋友，大家好。上角呢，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篇文章，系 Mayo Clinic 梅约诊所里边嘅资料嚟嘅。佢话咧，疲劳系缺氧嘅征兆。我哋人点解会缺氧嘅呢？其实我哋每日都有呼吸紧，点解呢？呼吸好自然噶嘛。但我哋点解会缺氧呢？因为我哋唔知道呢个环境已经污染咗，工作压力同埋紧张的生活、缺乏运动都会令到我们处于一种慢性缺氧的状态。其实早上醒了，你叫极都不想起身，起了身又觉得很累，没什么气力，没什么兴趣做事，呼吸又浅，心口又翳住，又容易抑郁，这些呢感觉到你全身都僵硬，头脑迟钝，记忆力又不好，这么多样东西都是因为身体缺氧的征兆来的。因为你全身的氧气和营养素呢，都是要透过血液去运送去身体各部分。一旦你的血液循环不好呢，就会造成氧气和营养呢没办法顺利地送到身体各个部分，结果就造成你很累好疲劳了，或者你会危害到大脑和各个器官的机能的。其实一个人自自然就会呼吸的啦，为什么我们自然呼吸都会缺氧的呢？原来有很多个理由我们不知道的。第一呢，就是精神压力过大。根据研究显示呢，心里面的因素是会影响你的生理现象的。当你的精神压力很大的时候，耗氧量亦增加，是静止时候的两至三倍的。如果这个时候你供氧情况不足，就会影响生理机构的正常运作的了，那你就累了。第二样东西就是你不好的饮食选择。现代呢很多即食的东西，急冻的东西，加入微波炉叮一叮就吃，很多人又不知节制地吃很多东西暴食的，那就会造成你的内脏过量的负担，令到身体产生各种有害的物质的。身体为了要排泄这些有害物质呢，就需要大量的氧气，加上你每日不知不觉之中呢，你是吸收很多的合成的色素、人工的防腐剂、很多的调味品，这些亦需要大量的氧气去中和它的，咁因此就加重了你的肝脏和胃的负担。同时呢，现在的人很喜欢吃过咸啦、过甜的食物，这些加工的食物呢都含有氢离子、乳酸、脂肪这些不利人体消化吸收的成分在这里的。而这类食物在消化过程之中呢，会增加身体的耗氧量。如果我们摄取过多，就造成身体缺氧，甚至会产生大量的自由基。第三，就是缺少运动。你长期缺少运动，心肺功能就会慢慢下降的了，令到身体吸氧的就会减少，就造成缺氧了。第四，就是当你有病、创伤或者受了感染，人生病受伤的时候呢，正常的生理机能是受到阻碍，那就会令到氧气的供应受到影响的啦。第五点呢，无可避免的人老化了，那你吸收氧气的功能亦会跟住迟钝了，那你就造成氧的吸收率下降了，咁就缺氧噶啦。第六，就是环境嘅污染，好高压力嘅工作，同时你工作喺嗰个写字楼长期封闭呢啲空调嘅空间里边，咁自然通风不良啦，咁氧嘅供给量就自然唔足够噶啦噃。加上工作嘅时候好多时压力好大，又影响咗多数我哋人生里边嘅正常机能。咁就会更加容易造成缺氧啦。第七个理由就是因为大气层中嘅含氧量减少咗啦。
因为森林的生态被严重破坏，那就破坏了氧气的来源，那自然供氧量的机制就不足了。所以我们这么容易累，原来是身体慢慢地缺乏了足够的氧去帮我们做身体各种的需要的工作。那我们要怎样才可以改善这些情况呢？除了从刚才提及的几点入手改善之余，我们更加要了解缺氧的成因和它的征兆，那我们就可以从根源那里改善我们的体质了。希望大家都氧气充足啦。关于缺氧有什么征兆呢？我会迟些为你再介绍的了，你到时留意收听啦。